这次开玩笑，这次不是硬币哦，这次是书哦，书很贵呢。No 是 no 是，我上是我建议要干嘛呢？来，各位，盒玩送到了，但是呢，我们盒玩部分也是要分成 Part 1、Part 2，好不好？因为里面的东西真的是有点多，这4个里面至少有3个是新规，我不可能在一起讲3个新规，因为这样这一集里面长度会爆掉，因为我们要测1册、2册、3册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先来开这2个册子。我要先讲，我是第一次在日本刚发售时，第一次买盒玩的，所以其实我蛮好奇它里面的东西吃起来是什么味道。我反而没有很好奇说这个书在长怎样，因为盒玩基本上它这里面是有附吃的，买玩具送糖果。我们今天就来帮大家开这两盒吧。今天要多一个 Brave Dragon 嘛，所以呢，那我们今天也可以测一下2侧龙刷起来什么感觉吧，我也蛮好奇的。OK， 那我们就来开箱下吧。哦，它的糖果就这样，有够小，我吃吃看，其实蛮好吃的。有没有想象中好吃很多？好不？盒玩它就像长这样，一本书的本体，然后呢加上它的贴纸这样子，基本上空白书都长这样啦。蛮酷的，这样感觉应该会一堆人拿去改。然后呢，一样是只有单层没有双层哦，这大家注意一下。基本上贴完之后跟第一插版是没什么差的啦，对吧？内装也是长一样，这是第一插版，只是盒玩版，基本上看起来是一样的，只是第一插版有这一页。这个的话没有，它就是直接进入变身那一页了。这差不多就是 D 叉跟 SG 的一个差异啊，好，差蛮多。而且重点是这个是完全空壳。好，那我们再换我们的第2盒吧。雄狮战记才是我们今天的主角吧。这一盒是我们的父亲所使用的一本书，一样附一个超小糖果。这是雄狮战记书的一个本体跟它的贴纸，这一样是只有单页的，没有到双页。这个就是我们父亲的一个雄狮战记啊，它前面就有个雄狮，还蛮酷的。然后我们打开一下啊。有没有？这是书里面一个内容啊，这就是父亲的一个样貌，然后下面是他的一个雄狮，然后呢这边画是他的手，因为它是这样接过来的一张图，还蛮酷的啊。然后下面画这边一样是有它英文的象形字，整体这本书算蛮酷的，只是一样没有声音。这次盒玩版都没有声音，非常唬烂，看出来他们想要赚钱。OK， 我们讲完这2本书之后呢，我现在迫不及待想玩看这一本书的音效是什么，好不好？变身。这应该就没跑，这应该就是父亲的音效。为什么我会这么说？因为以 Zero One 上代的歌曲来说，音效都是共通，只是后面那些小小的语助词可能会稍微改一下，所以顶多它就是烈火拔刀的设置改掉，或者什么一点点小小音乐改掉，就会变父亲完整音效了。然后再近一点刷一次给大家看。什么水流剑？前面的唱名跟后面的那个备注应该就是跟父亲是完全一模一样啊。小小的玩到父亲的音效大概长怎样？还行。好像差不多。必杀技的部分，我个人觉得换成父亲的那个水流剑的话，可能必杀技可能比较不一样。这个基本上在发生时还是发动火的一个必杀技啦。我们现在玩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试试看2侧。2侧的音效啊，就没什么不同，没有刷到特别的东西，真的是有点可惜的地方啦。好，各位，现在2侧啊，就已经测试完了，2侧必杀技我就不测，因为基本上也是差不多。3侧。
哦，有够长，它是有连组存在的，所以它的音效才会跟我们之前玩的3册完全不一样吧？不信的话，我比较一下，我们随便拿3册刷一次给大家看。将变成2战龙1雄狮。完全不一样。我们现在可以确认说，这个腰带是存在于连组的，这个也算是非常合理啊。因为两边其实没有连组存在就很奇怪。欧志来讲，如果你刷3个不一样的东西，然后发挥出比连组更强烈，那完全是不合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连组这个东西啊，第一可以让观众看着爽，第二东西是可以骗更多钱，就是说，你要买这3个才可以组成这样连组，所以以后一定会有发生某几个绑在盒玩，然后呢再出魂限定飞电这个会发生的事情，好吧？这样一样会是我们的神兽生物跟我们的物语。哇，有新的骗钱手法，这次开玩笑，这次不是硬币哦，这次是书哦，书很贵呢，很棒。我最后还在做一个反复的一个验证，好吗？我要来测一个非常恐怖的想法，2册的情况下可不可以实现我们刚才3册连组？因为我刚才发现他们有多一个词叫侦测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就觉得听起来有点不太妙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。很棒，完蛋了！我们现在可以得出一个完整的一个结论，不一定要3册才有连组，2册也行，这2册就可以完成我们刚才连组，好不好？哇哦！所以到时候这一次2册也有，3册也有。来，先换回来。这一次的音效真的是非常剑与魔法，我蛮喜欢的。那要多补充点啊，这一次的一个绘图图面啊，就是说本体左手右手哦。到时候这一次你只要3本都组合在一起，它直接变成一个人的身体，只要你位置是对的话，父骑是主角时代终于来临，知道谁是主角了吧？然后呢，这时候来听下必杀技吧。好，我们必须测这2种就好，所以我们大家可以知道说，连组情况下必杀技也不会到特别的猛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就还好，就偏普通，比较不满意一点点。我觉得必杀技既然你都在连组情况下，那你应该必杀技再更华丽一点，就是说直接唱一首歌这样子，前面变那么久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必杀技小小可惜，但是这连组让我非常惊讶，好不好？所以我现在非常期待，到底以后有哪3本可以组成一套，非常酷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是帮大家做完一些验证之后呢，我个人觉得玩起来蛮好玩的啦，这一次应该也是疯狂骗钱计划，哎呀，那这以后收完应该也很惊人。只是我现在在想，我把这一套收完之后呢，我要放哪里啊？好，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，如果喜欢请把赞、分享，每周收看，就我们下期。